这是多节这种，你可以选择多少。红绿。好。这工艺里边，这是不锈钢是吧？不锈钢你可以随便都，这都设置好了。碳钢的，什么都有，铝的也有，随便，基本上它都改成，还有自定义，自定义咱可以随便自己定义。行，挺好，太有了。